4章，厨房里的魔法。从茶馆回来后，微微一直想着那麻辣的味道，它那么强烈，但又让人想吃第2次。她很想学会做这样的菜。早上，她看到张婆婆在厨房里准备做午饭。婆婆，您可以教我做四川菜吗？微微问。张婆婆转过头，笑着看她。你想学？好啊，四川菜好吃，但做起来不容易哦。我们今天做一个简单的，也是外国朋友最喜欢的宫保鸡丁。微微很高兴，她洗了手，站在张婆婆旁边。小厨房里都是阳光，很暖和。张婆婆拿出一些东西，鸡胸肉、花生、黄瓜、干辣椒，还有一样特别的东西，花椒。看，这是最重要的味道之一。张婆婆拿起一颗小小的棕色的花椒，它不辣，但是麻，和辣椒在一起就是麻辣。第一步是切菜，张婆婆切得很快，鸡肉变成了小方块，黄瓜也变成了小方块。微微切得很慢，很小心。没关系，慢慢来，做饭不能急。张婆婆说。然后张婆婆教她调酱汁，碗里放了酱油、醋、糖和一点淀粉。尝一下，张婆婆说。微微用筷子点了一点，放进嘴里，味道很浓，又咸又甜又酸。做菜就像生活，需要平衡。张婆婆一边说，一边又开始放油进锅，不能只有一种味道，太咸了不好，太甜了也不好，要放在一起，平衡。油热了，张婆婆先放了花椒和干辣椒。很快，一种很香的味道充满了小厨房。微微觉得鼻子有点痒，想打喷嚏，但又觉得很香。现在放鸡肉，张婆婆把鸡肉倒进锅里，鸡肉在油里发出滋滋的声音，变成了白色。然后她放了黄瓜和调好的酱汁，最后她放了炸好的花生米。很快，菜做好了。张婆婆把宫保鸡丁盛到盘子里，红色的辣椒，浅色的鸡肉，绿色的黄瓜，金色的花生，看起来非常漂亮。来，尝尝你帮忙做的菜。张婆婆说。微微用筷子夹起一块鸡肉，有一点辣，有一点麻，还有一点甜和酸，很多味道在嘴里，但是在一起非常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她说，她吃了很多米饭。这个菜的关键是煸香。张婆婆坐下也开始吃饭，就是用热油让花椒和辣椒的香味出来，但不能太久，久了会苦，时间要刚好。微微点点头，她明白了，做饭需要时间，需要耐心，需要知道什么时候放什么东西。这真的和生活很像。下午，微微决定自己去菜市场买东西。市场里很多人，很热闹。她买了鸡肉、黄瓜、花生和干辣椒。在一个小店里，她找到了花椒。她记得张婆婆的话，买了最好的那种。晚上，
她想在张婆婆回来前做好宫保鸡丁，给她一个惊喜。她切菜，调酱汁，她记得每一步。油热了，她先放了花椒和辣椒，但是油太热了，辣椒一下子变黑了，味道有点苦。哦，不，她说。她很快放了鸡肉和其他东西。菜做好了，看起来不错，但她尝了一口，有点苦，而且太咸了。她没有做好平衡。张婆婆回来了，闻到味道，笑了。第一次做，很好了。她尝了尝，花椒有点糊了。下次油不要太热。没关系，我们一起吃。他们一起吃着微微做的有一点苦的宫保鸡丁。微微没有不高兴，她学会了重要的事，魔法不是一次就成功的，慢下来，多练习，才能找到平衡。今天她没有去旅游的地方，但她学会了做宫保鸡丁。更重要的是，她学会了平衡这个词，对于生活和做菜都一样重要。